时，河床也堆积高过路面。不过，当地的桃园国中却是把这样的危机转变成宝贵的教育机会。他们和高雄县的教师会合作，编纂了灾后国内第一部教学生认识溪流地质的本土教材。这2天也带学生走入溪床，进行实地教学。 大小不一的砾石堆积在黄沙滚滚的溪床里。8八风灾以后，高雄县的老龙溪河谷满目疮痍，看了触目惊心。但现在也可以被用来当成最好的地质教室。这一边呢，可能要设计放一些钉耙或者蛇笼，来减缓它去攻击这一边的。 位在老龙溪上游的桃园国中学生，跟着老师沿着溪流跋涉50多公里，看遍整条溪的河床，让8八风灾也有环境教育的功能。我印象最深刻的是18罗汉山那边，因为他那边的解离就比较壮观，包括那边的所谓饮水工程，那让村民他们的知识都非常的贫乏。那我想说，利用这个机会点，然后也让学生、老师们都能够有。 对一个在地的地质的一般的素养。实地教学以前，学校和高雄县教师会也从去年11月开始勘察整条溪流，完成国内首部风灾以后的在地溪流地质教材。我们是希望说学生看了这个之后，第一个可以评估他们自己所在地区的危险性啊。第二个就是说，如果人在采砂石或做工程的时候，那个会保护自己的地方啊，知道他们在做什么。图文并茂的教材总共24页，能够帮助学生按图索骥学习，未来甚至能够运用于避险。桃园国中打算在雨季以前，让每个班级都来上这堂地质课。而这套教材的做法，教师会也将会透过研习会推广给其他地方仿效。记者王英孙、蔡明孝高雄报道。